Hello， 你好，欢迎来到一杯姐的频道。今天我要给你介绍的高手是《百万富翁快车道》这本书的作者，名字叫德马科。我想分几期内容啊，给你分享他关于快速致富的秘诀。但是你可千万不要被这个快速致富唬住了，这可不是什么心灵鸡汤，也不是什么一夜暴富的投机行为。而是德马科呢，他根据自己的亲身经验总结出来的一些理念，以及他的超级有价值的认知和他的思考方式。德马科呢，把每个人的人生啊，都分为人行道、慢车道以及快车道三种方式。我觉得他提到的这些秘诀啊，每个人都应该来了解，我相信一定对你有启发和值得借鉴的地方。德马科的这个名字缩写呀，叫 MJ。 提到 MJ 你会想起谁呢？告诉你 Michael Jackson。 Michael Jackson 他的名字的缩写正好也是 MJ。 虽然啊，这个德马科他的名气可不像真正的那个大 MJ 名气那么大，但是呢，却不妨碍人家这个小 MJ 能够过上人人艳羡的生活。什么样的生活啊？我给你描述一下。这个小 MJ 他在美国的凤凰城有一座豪宅，然后有一辆豪车兰博基尼啊，他可没有债务啊。每天的生活呢，就是开着豪车四处逛逛，喝喝咖啡，然后呢玩玩那些富人愿意玩的那些运动。即使不工作呀，人家每个月也有上万美金进账。闲着没事的时候呢，人家写写书，这个《百万富翁快车道》这本书就是人家闲暇时间写出来的。你看人家小 MJ 过的那才叫有钱有闲的财务自由的生活，可不像所谓的一些有钱人啊，每天忙得要死啊，只有时间赚钱，没有时间花钱享受生活。哎，那我猜啊，你肯定很好奇，这德马科他怎么就是富人了呢？他该不会是个富二代吧？告诉你，人家还真不是。十几年前啊，那他也是一个穷人，每天就是四处打打零工啊，刷刷盘子啊之类的，也绞尽脑汁想怎么样才能钻进那个富人堆儿。后来呢，他就利用业余时间自己学习，然后去做了一个网站，开了一家网络公司。然后到了一定的时间呢，他就把他的这个公司卖掉了，结果卖了120万美金。哎呀，我知道很多人又说了，这才100多万美金嘛，也不算啥富人的生活呀。别急啊，人家后来又花25万把这个网站给买回来了。买回来之后怎么办呢？人家又把它继续捯饬，倒腾到更好估值的时候，结果一出手卖了1200万。看，这可不是一般的小富人了吧。那这样呢，他就等于获得了一笔可以让自己一辈子即使不工作都衣食无忧的金钱了，用钱生钱，这样也就翻身农奴把歌唱啦。当然他的经历可能会有偶然性，也会有运气的成分，肯定不是说每个人创业都能获得如此好的结果。虽然呢，他是靠创业起家，他自己也很推崇创业啊，但并不是说我们每个人都一定要通过创业这样的路径。那德马科提出的这个人生的人行道、慢车道和快车道，接下来我会给你详细分析，你仔细听一听，好好判断一下，到底你的哪些思维方式还没有超越原有的认知，到底我们在什么地方跟他的思维方式有差距。尤其是他觉得按部就班的人生规划看似很稳妥，其实却充满了潜在风险。这每个人的时间和精力啊都是有限的，那我们应该打破思维定式，找到属于自己的财富加速器，把时间和精力都花在刀刃上，早日实现财富自由。接下来呢，我们就来看看德马科是如何定义人行道、慢车道和快车道这三种人生道路的。我觉得每个人身边其实都有这种朋友，就是一旦有钱呢，就各种买买买，什么出去吃个饭啊，买个新衣服呀，约个朋友逛逛街呀，看个电影啊，然后有大钱呢就买买车呀，出去旅游呀，总之就是直到把钱花干净为止。大部分都是月光族啊，没有什么积蓄。所以德马科呢，就把走人行横道的这类人啊，他觉得他们是名副其实的享乐主义者，就是他们追求及时的满足感，贪恋感官刺激，及时行乐。他们呢不在乎债务，只要能让自个儿当下爽，欠债没关系，没有什么人生规划，基本上就是做一天和尚撞一天钟，当下最重要。反正离开学校了，那就万事大吉了，不用再学习了，那就是让自己天天开心呀。然后呢，他们可能还会去买什么彩票啊，然后赌博啊，把这种投机行为呢
当做自己财富增长的这个主要手段。其实啊，正是因为这种消费观，才让他们经常陷入这种财务危机。因为他们经常入不敷出，债务压身，所以呢，他们就会选择那些看起来好像高回报的投机行为，慢慢慢慢就被金钱所奴役了。这种观念呢，在德马克看来，他就像是在裸奔，完全没有给自己任何保护。一旦你的事业遇到波折，或者生活发生了一些意外，比如说被公司裁员了，生病了，那就根本没有抗风险的能力。那我给你一组数字啊，根据统计啊，这个在美国55岁以下的人当中，大约有 57% 的人，他很可能资产净值为零，甚至是负数啊。然后在这个35岁的家庭当中，10个家庭就有接近9个净资产少于10万美元。在中国呢，其实85后90后已经跟我们的这个父辈他们愿意储蓄的这种财富观有巨大差异了。很多年轻人呢，其实都是过着表面上看起来光鲜亮丽，但本质上却是在裸奔的生活。那听到这儿呢，如果你觉得自己也在过裸奔生活的，那么在公屏上打出来裸奔两个字吧，警示自己一下。哎，可能很多人会觉得说，这个走人行道的人，他们是不是都是低收入者呀？哎，还真不是啊。很有意思的是，在这群人当中有不少人啊，其实他们赚的可是高收入，他们有着非常体面的工作，有一些人可能还有一些特殊的技能，但是他们就是没有财务规划，他们不储蓄，花的永远比赚的多。他们在牺牲明天，享乐今天。哎，比如说像有很多破产明星啊，就属于这类人啊。美国有不少这种大的这种体育明星，对吧？赚钱很多，最后却破产了。那很明显啊，德马科呢，他是最不赞成走人行道的这种人生方式。当然啊，我也不赞成这种及时行乐的行为，我想大多数人可能也都不赞成啊。接下来呢，我们就来说一说德马科提到的第二种慢车道。哎，这个慢车道的这种方式是什么呢？其实就很像现在绝大多数的人都提倡的这个三好人生。什么是三好呢？努力学习，考个好成绩，考上个好大学，然后大学毕业之后呢，找个好工作，交好这个五险一金，然后有点钱呢，可能业余时间投个资，理个财，最后呢，在65岁退休的时候，你可以按月领退休金了。哎，这生活是不是听起来很对呀？无数的人都在教我们过这种生活。走人行道的人是牺牲明天，享乐今天。那在德马科看来，走慢车道的人就是牺牲今天的幸福，用缓慢致富的方式把希望寄托在将来。德马科很尖锐啊，他把这种生活方式叫做轮椅上的致富计划。他说，你花费50多年的时间，运气好的话，你可能在自己的垂暮之年你才能获得这种财务自由。他觉得这个方式不好，太慢，而且呢是拿自己的一生在赌博。大部分人都被媒体啊、老师啊、名人给误导了。那他为什么觉得这种方式是在赌博呢？为什么不看好这种方式呢？这个其实是德马科详细去描述的啊，他觉得这里面存在的风险。那下一期内容呢，我会具体来给你分析他提到的慢车道上的这种生活方式的8大风险。那既然德马克不看好人行道慢车道，那当然他最看好的就是第三种人生道路，就是快车道了。那本质上啊，他觉得快车道其实是一种商业和生活方式的策略。你要自己去创建一家公司，或者你把自己看成一家公司，把你自己这个产品或者你提供的服务卖出去，靠出售自己的产品和服务来创造价值，为自己获取财富。很多人可能觉得这就是在创业吧。哎，其实创业这个词儿吧，你不要把它理解的那么狭窄，不要觉得好像我开一家公司就是在创业。其实无论你是在打工，你还是开公司，你都可以有创业的心态。为什么你自己不可以是一个产品呢？我们去公司求职面试的时候，是不是就把我们自己这个产品卖出去呢？你是不是能把自己卖一个好价钱呢？如果说你掌握了德马科提到的这种思考方式的话，那么你可以把自己卖个好价钱，可以去获得更高的薪酬。是我们每个人，你要能够打造一个你自己的赚钱系统，你要想清楚你可以帮助别人解决什么样的问题，为别人创造什么样的价值，别人为什么要付给你这么高的价格。这就是在创建一个商业系统。其实他的这个理念啊，跟我个人的那本新书《个体价值变现》里面的核心逻辑是一样的。所以说英雄所见略同啊，变着法的夸一下我自己啊。当你有一个自己的商业系统的话，你就把财富权牢牢地掌握在自己的手里了。这样的话呢，德马克觉得你就可以花10年的时间
积累到大量的财富，然后你就可以充分的去享受富足多彩的人生了。那在快车道上，时间是一个人最重要的资产，它的价值远远要超过金钱。金钱呢，是创造价值能力的一种反应，它是结果。你的收入应该是通过你去运转自己的商业系统，运转你的生意之后获得的收入以及投资得来的。你能把自己当老板，那么你肯定就愿意付出啊，你付出的时间也会越多，投入的精力也会越多，同时呢，你获得的也会越多，你的个人满足感也会越多，你会很有成就感。为了获取到更多的收益呢，你就必须得终身学习，终身成长。在快车道上的人啊，他们的目标就是终身能够获得被动收入，有自己的人生梦想，能够对自己的财富有掌控，并对自己的人生负起责任。这里呢，我要值得一提的是，德马克说的这种快速致富可真的跟一夜暴富一点都不一样，完全是两码事儿。一夜暴富呢，它是天上掉馅饼的事儿，德马克可不推崇。他也从来没说过快车道是一件容易的事儿，反而他觉得走快车道要比走慢车道难。虽然难，但是值得去追求，需要你更多的聪明才智，需要你更多的付出，然后需要你承担更大的风险。这一点呢，我是非常认可的。一夜暴富的人呢，他想的是短时间内快速发大财，所以呢，他们才会轻信那些各种赌博啊、投机性的行为，什么高收益的这种理财骗局啊、买彩票啊、赌博啊，那结果只能是你钱包里的钱变成人家钱包里的了。给大家举一个快车道上的人的例子啊，非常有趣。虽然呢，他是一位大企业家啊，这个人是富士康的老板，叫郭台铭。富士康这家公司我就不用多说了吧，给苹果生产手机的厂商。有一次呢，郭台铭呢跟自己的儿子一起去吃早餐，那他们两个呢是分开点的这个早餐，每个人点的都是一样的，都是油条、豆浆还有鸡蛋。但是他的儿子呢是一下把这三种都点完了，一次端到座位上。哎，这郭台铭呢，他不是的，他是第一次去点了油条和豆浆，然后放在自己的桌子上，回头再去点了一个鸡蛋再端过来。哎，他这儿子就很纳闷啊，说，哎，老爸，你这不麻不麻烦，还得买两次，你就一次买了呗。这老郭先生就说了，哎，儿子啊，你可不知道，我这种两次买法，我就能够比你多喝一些豆浆，这个多出来的豆浆就是一个鸡蛋体积的豆浆，你看，花同样的钱，我就比你买的更超值吧。我估计大部分人听到这儿肯定就该想了，这么大一大老板怎么这么抠门啊。可是这可没那么简单啊，他这么一个小小的动作，人家洞察的是商业系统背后的价值。想想看啊，因为富士康这家公司，他们是做生产的这个流水线的一些操作，这种生产模式呢，哪怕你只是改进一个小小的细节，有可能就能降低你的成本。如果一件产品可以降低1块钱，像富士康这么大规模生产这么多产品，在一件产品上降低的这1块钱，就会被它整个庞大的生产系统放大上千上万倍，那整个公司节省的成本可能就是百万千万，那节省下来的成本就是他们的利润啊。回到早餐，你想想看，一个鸡蛋体积的豆浆并不多，但是如果你点1000份、10000份，如果不用我算了吧，你是不是可以少花好多杯豆浆的钱呀？本质上这是一样的道理。老郭先生在吃早点这样的小事上就已经考虑到这些细节了，说明这种商业思维已经深深地植入到了他的血液里，他的骨髓当中。所以普通人看到的是抠门，厉害的人看到的是郭老先生的商业洞见。好了，以上就是我给你分享的德马科关于人行道、慢车道以及快车道三种不同的人生道路。那你自己也对照一下，目前正在走哪条道呢？你想走哪条道呢？好，那下期呢，我继续来跟你分享德马科觉得走慢车道到底会有哪8大风险。如果你喜欢这样的内容，那就赶紧订阅我吧，千万要点开旁边的小铃铛啊，记得是全部啊，这样你就会第一时间收到我新影片的预告了。也欢迎你一键三连，咱们下期见啦，拜拜。